跟 Jimmy 还有与他想法一样，最开始说演话剧的时候，我就想完了，我们中间好像私下里啊一接触，感觉大家都没有那种表演，大家都是挺正常人的。然后这个话剧可能有些困难。然后第一次也是，第一次排练的时候，我一看啊，差不多跟我想一样，就是乱七八糟的，基本上就是忘词啊，然后接不上啊，就是很正常的。然后第二次有一些好转，但是其实也差很远。哎，然后第三次我记得应该就是星期六那一次，就是说是最后2个小时。然后我看大家其实应该也很努力的去记台词啊，然后表演啊。但是我想，但在我看来，可能今天的演出可能也很困难，因为感觉不是特别好。但是我没想到是今天，虽然我在那边弹琴，但是我其实配乐部分很少，我是在一人听来的，感觉就是很流畅。就是说，我感觉到其实就是每个人的能力是有限的，但是在神的手里面，就是什么事情都有可能的。然后给我有信心说，以后如果真的还有机会，然后演话剧啊，无论是演话剧还是做什么东西，我感觉我们这些兄弟姐妹都可以胜任。